微笑再美再甜，不是你的都不特别。哎，没有啊，眼泪再苦再酸，对，没有哎。像水果一样甜，冰淇淋陪你说拜拜。我刚才想冰淇淋，哎、欸，七彩底加啦，这个可以说不行啊，不行啊。大家好，我是荒宁，这是本集来宾。嗨，我是彪哥，他是我姐。这一集是为了满足我姐的心愿拍的，因为他看到我拍唱歌的影片，他说：“你为什么没有找我？我唱歌那么好听。”我没有这样子说。好了，没有啦。我们今天的唱歌题目是要唱出跟关键字相关的歌曲，例如说唱出跟颜色有关的歌，歌词里面就要有颜色。好，计时六分钟，抢答的谁先讲越多就越赢。那我们现在都不知道什么主题，请出题者临时来出。那话不多说， okay. 我们直接进入这一次的关键字唱。唱歌大赛 Go！ 好，首先先请我们的出题者出题，唱出跟食物有关的歌，好像蛮 easy 的。我现在脑袋已经有很多歌曲了。好，那我们计时六分钟哦，准备喽，开始。我虽然是个牛仔，在酒吧只点牛奶，为什么不喝啤酒？因为啤酒伤身体。等一下，我等一下，杨丞琳的芥末巧克力，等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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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两分喽。咖啡麻醉不了孤单，我美酒加咖啡，我只要喝一杯。邓丽君的美酒加咖啡，还有什么歌？食物有关的歌，我知道，红豆、大红豆、芋头，唰唰唰唰唰唰，你要加什么？你是我的小呀小苹果，啊，抽到鱼的滋味，忙和都想。你不要再唱了。我夏天吃火锅爽，可以暖暖心房。什么歌？阿雅的火锅爽。我拜拜甜甜圈，珍珠奶茶方便面，我都唱一卡洛里，卡洛里。我永远想甜甜圈，甜甜圈。我知道你和我就像是豆浆油条，豆浆油条。食物有关，食物怎么那么少啊？我摇晃的红酒杯，王菲。麻烦给我的爱人来一杯莫吉豆。哦，为什么我觉得太难了吧？不知道，又有 TV 的苹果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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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香蕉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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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西瓜，还有水蜜桃。我要唱标台的，像水果一样甜，冰淇淋，陪你说拜拜。我刚才想冰淇淋，哎、欸，七彩底加啦，这个可以说不行啊，不行啊。分一支一支一支来点酒，一杯一杯一杯来打。龙柱回头，我想到一个很智障的，你一定不知道。毛头臭臭，别动我的红烧肉。黄蓉的有一首歌叫《红烧肉》，我怎么都想那种奇怪的歌。像泡面，无所不在。Okay, I do。你好强哦，那首歌想得到。哦，真的很难哎。哇，剩一分钟，真的。天哪，食物的怎么那么少？食物真的蛮难的，我觉得。突然要想的话，想不起来。完蛋了，好难啊。哦，时间到了，时间到，第一题好烂哦，我们两个比数如何？黄怡十分，彪哥八分，比数好像蛮接近的，很接近，很接近。那我们先进入下一 round， 好，下一题，我们来请我们的出题者出题，请唱出歌词里面有谁这个字的歌？谁？很好，谁？等一下，先不要唱，我刚刚舌吻的我，谁？是不是？一哦，冰冰，蹦蹦，我们凡是求的，也还好，还没开始计时哦，所以都不算哦。好，预备，开始。我谁的唇能变成我的吻？维多利亚的秘密。谁耶？我到底是谁？我是谁？你是否常常这样问自己？我是谁？我谁还记得是谁先说？你说不能黑白配，太高了，可以重到重在这。谁说不能黑白配？哎，真的突然要想，想不起来。谁都以为不听不看也就没感觉。李玖哲的围墙。我爱谁？跨不过。哦，身骑白马。我下浪的当庙盖最不。台语歌也可以，还可以啊。我是谁的谁的爱我就哦哦。谁胆小怕爆料？谁怕谁？感觉不对，别来闹。哇，夏轩的跟罗翔的哇、wow。我微笑再美再甜，不是你的都不特别。哎，没有啊。眼泪再苦再酸，对，没有哎、欸。Hello， 好难哦。出了什么题目啊 ？Hello。
时间到，太难了啦。这一 round 分数如何？荒宜六分，彪哥四分，还有四分。你下一 round 出简单一点的啦，太难了。我觉得我们这部片不能整部片都在那边沉默，我们需要再多加一 round， 不然就整部片都会呈现一个这样子。我们下一 round， 好，我们下一 round 请出题者出题，好好出哦。请唱出歌词里面有爱这个字的。这个简单多了。计时开始。我爱情三十六计，就像一场游戏，爱情三十六计。啊，不是因为爱着你。谁还记得是谁先说永远的爱我？我爱存在的美丽新世界。因为爱情不会轻易悲伤。我爱你，让我听。我只想爱你，好像每天睁开眼睛。做爱情该醉的羔羊。我爱情也恰恰登高比低。爱死你，莫为爱死你。只好写着一张爱情的韩西皮。那爱情的韩西皮。我决定爱你一万年。爱上你，爱上你。我爱你，你知不知道？卢广仲的我爱你。我，你心里根本没有我，把我的爱情还给我。邓丽君的你怎么说？你问我爱你有多深？月亮代表我的心，对你爱。爱情里比我想的更加伟大。我恋爱 ing 改变恋爱 ing。 我，你爱我吗？你是爱我的吧？樱桃帮的你爱我吗？我已经相信有些人我永远不比的爱到腰突。 K 歌之王。我，你以为爱就是被爱崇拜。如果我说爱我没有如果。我爱你 Yo Cindy baby What's wrong with me？ 就这样爱你算是爱你，可是爱你能否再也不分离？邓紫棋的爱你。我爱情问怎么走？爱情问怎么走？用尽每一口气好好的爱你。倒数，爱你的那一个，想你的那一个。伯乐，爱一个人没爱到。你都在看我提示呢，还说扰乱你。爱情的肯定句并不是说爱你。王心凌的爱情巨星。都快忘了怎样恋一个爱。我大眠。我爱黑社会上课啦。我爱黑社会上课啦。这样也可以。有啊，恋爱轰轰烈烈的发生。割爱荔枝掰。我看见晴天娃娃的表情。我的爱有了新剧情。我才刚想到一个就到了。好，请我们的计分者。你不可以，因为他是你女朋友，你给他灌输。这场荒宜大胜，23分。哇！彪哥14分。好，我们就比最后一局好不好？加把劲，因为你一直在我旁边唱歌。你明明叫我唱谁的歌，你就唱谁的歌。由于前面有两 round 我们大多是静止画面，所以我们再请出题者出题，出好长一点的题哈。请唱出有你这个字的歌。我来计时，开始。哇，好，你先。你存在我深深的脑海里。歌名。我的脑海里，我的脑海里。这首是我的歌声里。我把我的青春给你，我欣赏你直言不讳。戴佩妮的贼。我只好假装我看不到你和他在对街拥抱。再唱一次刚刚的你爱我吗？樱桃帮的你爱我吗？那我再唱一个刚刚的、啊、爱死你爱死你。小姐请你和我爱先生难拍谁在心内。你是我心内的几首歌。你是我心内的一首歌。我 Baby 你就是我的唯一、欸、别想太快了吧。我只想用我这一辈子去爱你。 Forever love。 你是我的小啊小苹果。我们一起去的地方都有你善意的谎言让我心碎。从未到过的地方。我，你又不是宇宙小姐，何必非要三头六臂。宇宙小姐。我再靠近一点点就让你牵手。你说你想要逃、哦、偏偏注定要我找。原来你什么都不想要。任时光匆匆流去，我只在乎你。忠孝东路走九遍，穿过陌生人潮，搜寻你的脸。我，你还是要幸福。你就不要想起我。你真的不用来我回忆里。寂寞就好，你就不要想起我。我想我不会爱你，
这样下去，我想我不会爱你。地里也星光，我好想你，好想你。你是这个世界上无与伦比的美丽。Party Boy 知道，兄弟为你撑腰，罗志祥撑腰。喜欢看你孩子伴奏在前头，身后。你说我比较像你的好朋友，罗志祥好朋友。我少了你的手背当枕头，我还不习惯孤单陪伴久。那年夏天我和你躲在那年夏天宁静的海。分手快乐，祝你快乐。分手快乐。我如果你愿意一层一层一层的剥开我的心，你不是真正的快乐。我最亲爱的，你过得怎么样？你真的很啰嗦，我跟他到底有没有牵手？气死你，气死你！有没有？我知道你还是爱上我。白兔之歌哎，我想我还是不够成熟，还达不到你的要求。说2020这专属的秘密，说爱你爱你，你把我灌醉。我和你无别在无人的街，我再也不愿见你在深夜里徘徊。十年之前我不认识你，你不说我爱给你一首。我没想到为了你我能疯狂到 OK。 好，我就输了好不好？请记一下这一 round 的分数如何。黄怡27分，彪哥15分。总分呢？黄怡总分66分，彪哥总分41分。真的是喜欢大叔。这怎么个大叔啊？因为我大叔，所以你是大叔。他承认自己是大叔，也是啦，他大你8岁。不是大叔是什么？我回去练练好不好？下次再来战。好，以上就是这一次的歌词相关唱歌大赛。那如果大家喜欢这个系列的话，欢迎在影片下方留言给我。那喜欢彪哥的朋友可以追踪他的 IG， 或是大家有什么想到别的歌，也可以在下面留言跟我说。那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请帮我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然后可以追踪我的 Instagram 跟我的粉丝专页，也可以去我的频道看更多不同系列的影片哦。那我们下一支影片再见啦，拜拜。再靠近一点点就让你牵手，再勇敢一点点我就跟你走，你还等什么？时间已经不多，再下去只好只做朋友。再向前一点点我就会点头，再冲动一点点我就不闪躲，不过3个字别犹豫这么久，只要你说出口你就能拥有我。我们拥有一个真心的朋友，我们是真心的朋友，就算有风吹不走我们感动，吹不走我们的感动。看见彼此的笑容，yeah, 我们过带走乌云的天空，你带走乌云的天空，它短短我陪你继续做梦，它短短我陪你做梦，真的希望你能够永远。好了啦，可以了。